笑什么呀？笑你傻。官方指定城主亲密，这不做也得做了吧？当初就应该听我的，不就少了这些麻烦了，是不是？是，看来你还真是上天的宠儿。嗯，有你在啊，还真是万事亨通。嗯，来，我说你就不怕我跟那个丑画师走得近了？哼，我现在可是格局大开。哦，我跟谈话师是比普通朋友还要普通的朋友。既然城主大人让我们颜值相分玉器，那我们就放下戒心，加倍努力，说不定是我们翻身的好机会呢。嗯。眉间有了为谁变，晚风落英夕阳前，深渊年年谁为先，等繁华飘落你的肩。少看浓明未变，只愿此生有你共度人世间。一吻一笑的微甜，你说我是不是一个平平无奇的小天才呢？是是是，随便想个点子竟然就是云翠城救你的关键。嗯，让城主大人都忧心忡忡的。你说我们要是早点想出来，还有他们什么事儿？对啊，所以这匹配歌再创辉煌，靠的就是我们两个小天才。嗯，给天才满上。哎，满上。